我清早睡起睡意浓，睡眼上迷蒙，我忽然想起今日是假日好时光，打电话约了 Miss 陈在公园碰头，谁知我身上穿汗衫，左鞋右脚套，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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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匆匆赶到公园头，见他一来到，你看他身材多苗条，脸儿比我娇，我用心表示对他好，上前就拥抱，他转身上我一耳光，原来认错了，我等到红日当头照，他姗姗来到，我骑在心头向他问你为何要迟到，又看他一群穿颠倒啊，拖鞋没换掉，他说我约会心机招，跟我一样妙，天天有秘密也共度好春夏，有共有共舞一整天，咖啡厅里跑，到临别时的那一招，情形更好笑，他不姓陈来不姓焦，我也不姓赵，啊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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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